参像讲咱阮一般人嘛，安尼来写这花期吼，有啥物禁忌无？对啊就是袂应该甲你问的。像安尼，我来后白甲你问一下你天气那崩无要紧，莫安尼花来要甲地，地看这水也歹，莫甲地。唔通天气那崩地懵安尼懵懵的会使。崩无要紧，卖大力甲冲个钉落你啊！甲当做小只天气那崩，小只莫甲地，你地落，有的人袂用伫哩，有的较粗骹粗手，伊就地落歹去。哦，你像运送过程嘛是拢会去路上，啥物拢基本拢会。我若是讲，比如讲我看这我感觉足水，一直摕起来，你会使摕起来搁烫。哦，足水的呢。你会使摕起来，但是阮这拢有食水伫哩，吼，上好是摕起来水神的，哦，莫互滴伫咧火顶头，火会歹去。会烂去吗？这有足侪人拢是安尼做。这是不是一个美感呢？无毋对啊，但是有诶毋知摕起来，你就是安尼，安尼地干安尼插插地，擦擦地，吼。安尼这火就会歹。咱像头家即马讲啊，遮火安尼吼，迄介绍的起起落落嘛。对啊，咱是要安怎来这花市甲伊抬价？对啊，叫伊算较俗的啦。对安怎抬啦？因为来到花市啊，迄花已经用足俗啊。头家你家伊唔敢讲话啦。敢抬价，我甲看出。是哦。所以来花市袂应该搁抬价啊。尽量嘛，因为阮拢是俗足济，阮拢是批发价。所以讲来遮抬价吼，阮较无原因。对哦，而且佫进料水，这是 OK 的啊。